咳嗽除直接治肺以外，还应治脾、治肝、治肾。大家好，我是曹桂琴，行医40多年的中医大夫。进入秋末冬初的季节，天气变化无常，咳嗽的患者逐渐增加。但是同样是咳嗽，由于病因病机的不同，治疗的方法也不同。咳嗽呢，分为2类，一是外感咳嗽，二是内伤咳嗽。外感咳嗽以风寒、风热、风燥为主，多为心病，起病急，病程短，常伴有恶寒、发热、头痛等肺为表症，属于邪实。内伤咳嗽呢，多为虚实夹杂，本虚标实，多为久病，常反复发作，而且病程长，可伴有他脏见证。其中痰湿、痰热、肝火多为邪实正虚。肺阴亏耗则属正虚或虚中夹实。咳嗽的病变主脏在肺，以咳嗽、咳痰为主要表现。根据咳嗽的特点，可鉴别出咳嗽的寒热虚实。咳嗽时发作，白天多于夜间。咳嗽急剧声重或咽哑的，多为外感风寒、风热或风燥引起的。若咳声嘶哑，病势急，而且病程短的，为外感风寒、风热或风燥；病势缓，而且病程长的，为阴虚或气虚。咳声出浊者，多为风热或痰热伤津所致。早晨咳嗽，而且阵发加剧，咳嗽连声重浊，痰出咳嗽减轻者，多为痰湿或痰热咳嗽。午后黄昏时咳嗽加重，或夜间有单声咳嗽，咳声轻微短促者，多属肺燥阴虚。夜卧咳嗽较重，而且持续不断，少气或伴气喘者，多为久咳致喘的虚寒症。咳耳声低、气怯者属虚，洪亮有力者属实。饮食非干生冷加重者，多属于痰湿。情志郁怒加重者属于气火，劳累着凉以后的，多为痰湿虚寒。同样，根据痰的色、质、量、味，也能鉴别出咳嗽的寒热虚实。咳而少痰者，多属燥热气火阴虚；咳吐血痰者，多为肺热或阴虚。如脓血相间者，为痰热淤结成痈的症候。咳嗽咳吐粉红色泡沫痰，咳而气喘，呼吸困难者，多属心肺阳虚，气不足血。咳嗽有热腥味或腥臭气者为痰热，味甜者属于痰湿，味咸者属于肾虚。咳嗽的治疗除直接治肺以外，还应治脾、治肝、治肾等整体疗法。本期的内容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期见。